堵机了，堵机了！现在开始出现堵机了，后面堵了好几架重型宽体客机，这个场面非常的壮观啊！现在划过来的是一架重庆航空的空客319，现场过来看飞机的人非常的多啊！前面一排站了好多人呢。重庆航空的空客319正向我们扑面而来，它的后面全部是重型宽体客机。这架空客319它是从云南大理飞过来的，很小啊，可以乘坐138人。来了啊，重型机过来了，分别是沙特的波音787，还有海航的空客330，还有阿联酋的波音777。现在开始排队过来了啊！阿联酋航空已经是大半年都没拍到过了，他们家的空客 A380 也不来了。以前的话，他们家的空客 A380 是每天一班的排到首远，后来就改到了晚上的10点多，再后来就直接是换成了波音777了。现在围观的人越来越多。后面又过来了一架重型宽体机南航的波音787，看大飞机滑行就是过瘾。这是沙特的波音787，海航的330又过来了。哇塞，这个场面真的好壮观啊！一架接一架的经过。后面的阿联酋航空跟得好近啊！哇，跟得好近啊，不到20米啊！这里还是一个下坡，不怕追尾呢。真的是技高人胆大啊！这是一架阿联酋的波音777货机。看一下，距离不到20米啊！太过瘾了啊！大飞机是一架接一架的经过。
看一下这边的南航波音787也过来了。很多飞机经过的时候都不知道拍哪一架了。都是重型宽体机啊。连续过了4架重型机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给大家拍到这里啊，更多的精彩内容欢迎到主页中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